1月22日，一名男子被指控在纽约老年住宅区谋杀了至少三名老年居民，他将在布鲁克林法庭出庭。纽约市警察局宣布，已经拘留了66岁的凯文·加文，他于2015年到2021年在布朗斯维尔伍德森公馆发生的三名女性谋杀案有关。执法部门表示，加文认识小区里的很多老年居民，甚至曾经为他们中的一些人跑腿。纽约警察局局长罗德尼·哈里森表示，得益于法医的证据和证人证词，调查人员拼凑出了加文的第一个受害者，也就是82岁的莫特尔·麦克尼。2015年11月9日，他的家庭健康助理在他的公寓里发现了他。哈里森在新闻发布会上说道，起初人们认为麦肯尼女士是自然死亡，但是在检查时发现了一处刺伤。这名女子脖子上的伤口导致调查人员将她的死亡归类于他杀，但是该案多年来一直没有得到多少线索。警方表示，2019年加文声称他的第二个受害者是83岁的雅克布·詹姆斯。哈里森表示，法医证据最终促使警方将加文作为嫌疑人进行调查。警方称，第三名也是最近的受害者是78岁的胡安妮塔·卡瓦列罗。1月15日，他的儿子发现他时，他的脖子上还缠着一根电话线。哈里森表示，执法部门仍然在调查其他事件的线索，以防他们与加文有关。根据布鲁克林地区检察官艾里克·冈萨雷斯表示，加文利用了他与受害者之间的关系，受害者让他毫无戒备地进入了他们的家。And I'm confident.That the defendant took advantage of his relationship with these women, was allowed into their homes, and did unspeakable acts of violence against them.